山口百惠甘愿为三浦友和退隐，他们的爱情故事感动到你了吗？樱花女神山口百惠与三浦友，从最佳荧屏情侣到现实中的情侣，直至步入婚姻的殿堂，他们的爱情故事是否感动到你了呢？现在来一组老照片见证玄机。1974年，三浦友和与山口百惠因电影《伊豆的舞女》而结缘。1984年，日本连续剧《血衣》在全国播出，百惠浅浅的笑容，调皮可爱的小虎牙，伴随着那个纯情似水的大岛杏子，她的名字从此深入人心，三浦也成为男神。在山口百惠的自传中，却几乎是他高攀了三浦友和。他说，像我这么一个不活泼、不讨人欢喜又倔强的人，怎会有人爱呢？三浦也告诫自己，婚后自己绝对不能出轨，做了坏事会遭到惩罚。那时三浦友和向山口百惠求婚，百惠答应了，并道，要是结婚了，我就不工作了。三浦也是震惊的，因为在日本观众的心中，百惠已经被神化，成为当之无愧的全民偶像。他考虑再三，才郑重对他回应，好，我明白了。山口百惠在事业巅峰期的时候，挥泪告别这个大舞台，与三浦友和结婚。他将自己毫无保留地交给了三浦，这是他的爱情的表述。而对于三浦，他守护着自己最心爱的小妻子，他们的温馨小家。祝福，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Thank you.